星期一早上的8点40分，已经抵达浙江绍兴悦城，已经靠好台，准备卸货。昨天晚上在杭州临平跟朋友喝了一下酒，昨天晚上不能开车，所以今天一大早就把车抓紧时间开过来了。走底道真的有点慢，本来我算着8点钟能到，结果自己拉肚子上了个厕所，现在搞到8点40了。卸货的是一家大厂，进门都花了老半天时间，不知道这卸货还要等多久。昨天告诉我他们8点钟上班，我说是不是8点就能卸？他说你不要卡点卡得那么准，他们还要准备一下，等一下，差不多8点半能卸。结果8点40到了，到现在还是不能卸，还得等。又说这里是个斜坡，因为这个靠台的话是大车的靠台，我的车有点矮，斜坡太大了，他们到时候卸到托盘上拉不上去。等半天，终于开始卸了，只要他开始卸，那就快多了。9点17，货已经卸好了，现在就2个木箱。距离下一个卸货地也在悦城，就10公里，差不多20多分钟就能到。好了，赶紧出发，卸完找货回温州。随着木箱卸完，叉车还给他们，成都来回之旅就此结束。运费都已经收到了，现在又开启我的货拉拉抢单大业，但是1周没有抢单了，估计现在抢单不中，因为账号活跃度又没了。有时候人走狗屎路的时候就是这么顺，卸完货出来，在外面一直看用完满，结果真的找到了一票，1装3卸，钱塘庄离我20多公里，现在过去装货，卸乐清，卸龙湾，卸苍南，哈哈哈哈。我真想回苍南，就来了个能卸苍南的货，太完美了，而且价格也很美，不错。瞅瞅怎么能嘚瑟？我说高兴啊，乐。中午的12点40，已经把车停在红十五线旁边的船化物流港，装的就是这些齿轮油。当时找到这票的时候，我说过来装货的时候都中午了，中午你们不休息能装货吗？他说只要你到了，我立马给你装。这就是老板。货装好了，下面是齿轮油，后面是一个托盘。然后上面是一些货架，轻的东西全部放在上面了。好了，出发。这一单之所以价格觉得还可以，是因为它1装3卸，而且拉的有一点重，有6.5个，所以价格才到位了。不过6.5个对我的车来说洒洒水呢，因为我的车就是重载版，平时拉的比较轻而已。现在从打湾收费站上高速，从钱塘打湾上高速之后，先走一段苏台高速，然后去转杭州湾环线高速。转完之后千万不能再走苏台高速了，要走长台高速，因为苏台高速有隧道，而且苏台高速的高速费特别贵，至少比长台高速要贵几十块钱，所以我选择走长台高速。到时候到了台州那边再转沈海高速，就差不多能到温州乐清了。历时4个小时，下午的6点07分，已经抵达浙江温州乐清的清江这边，已经开始卸货了。好，谢谢。现在就剩下齿轮油，这些全是齿轮油，齿轮油卸龙湾，这3桶也是齿轮油。这个像擀面杖一样的东西，这个是卸苍南的。一家货20几分钟就卸好了，现在是下午的6点33分，打电话问第2家能不能收，他说现在也不确定，反正他们现在有事在忙，如果晚上8、9点闲下来，如果还有力气，他就说今晚卸。既然他不确定，那我们就走低速过去，走高速的话1个小时就能到，走低速的话也就慢个20分钟。他既然说不赶时间，那我们省一点高速费是一点，是吧？低速过去。晚上的8点04分已经到了，就在这边卸。他们现在还不确定要不要卸，要卸的话我等会儿开上来。我现在就停在这边，然后对面还有兰州拉面啊，吃饭干啥都很方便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永强大道沙城中学附近，这里是五甲。我对龙湾还是相当比较熟的，因为我16岁出来打工的时候，第一次来温州就是来的温州龙湾，在这边待了2年，一直做鞋子、做车包、做真车。所以对这边还是相当熟的。不管它今晚能不能卸，对我来说都不重要，因为我车上还有一个托盘是卸苍南的，今天晚上肯定是全部卸不完的，再怎么低也要花明天一上午时间。所以对我来说，它卸不卸都不重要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吧，明天上午一卸我就可以休假了。兄弟们，明个苍南见！是不是好几天没有看到我吃酸辣白菜盖刀削了？今天它来了。